我发现了小丑的洞穴，恐怖的小丑玩偶就在我眼前。这是今天的探险主题，令人害怕的小丑是否真的存在？那个地方令无数探险家都停下了脚步。昏暗的地下通道，洞穴深处传来的奇怪声音，但这还不是重头戏。洞穴深处的红色蛋糕以及蛋糕里的字条，为了解开这一系列的谜团，我集结了4位高级探险家，拥有柯南智商的神眼小胖、探险大老鬼画符帽子男、武力担当黄毛哥、情报专家小杰。4位大师激烈讨论，都对这个小丑洞穴十分忌惮。我们开车驾驶，很快便来到了这个禁忌之地。此刻的大门已经被封印了。Ponen esto cuando alguien muere, pero que muere aquí, vida, muere aquí. 门口的十字架让一向胆大的黄毛都露出了害怕的神情，但为了解开那些迷雾，看来只能寻找其他入口了。我们再次回到了车子里，小杰告诉我，小丑洞穴还有一个地下通道，但那里至今没被人探索过，危险系数十分的高。我没有丝毫犹豫，立刻来到了这个地方。这里有一道门，我们立刻走了进去。在昏暗的灯光下，这里显得十分诡异，但经过大力的排查，我们并没有找到有用的线索。就在这时，2楼突然传来声音，我们立刻上楼查看，但并没有什么人。我的天，居然是小丑的面具！我有一种感觉，小丑的秘密应该就在这个楼里。为了尽快找到小丑，我们兵分2路。就在这时，小杰的画面突然失去信号，我们立刻过去查看。好在对方没有事。小杰告诉我，他在楼下有了新的发现。跟随他的脚步，我们决定出去观察一番。小杰告诉我，楼下似乎有东西。我们立刻下楼查看，发现在远处有一个窗户冒着红光，里面还有一些动静。看来小丑的秘密应该就藏在了那里。神眼小胖通过窗户查看，发现里面有很多小丑玩偶。看来这里应该就是小丑的秘密基地。经过一番操作，我成功打开了大门，里面竟是红色的灯光，地上全是小丑的玩偶，脚下还有一个小兔子玩偶。这个地方太诡异了，在墙角的洞穴里还有声音发出。见状，我们立刻退了出去。就在这时，屋里的灯光突然亮起，我们立刻明白，小丑洞穴全是假的，房屋主人怕人偷盗，设置了这一系列的陷阱。